是叫19沙布的火锅，这里是吃火锅。那如果是下午来的话呢，它是会有一个20多块的这个套餐，午餐套餐。那晚上的话呢，就没有那个比较经济型的套餐，它是刚才有看到是两人份的。大概是70多块的这个，有猪肉可以选啦，有牛肉可以选。那我们呢吃了很多次了，那我们还是很喜欢叫那个 suki， 就是日本人的那个呷哺的 suki 的那个汤底哦。那我个人呢会比较喜欢吃miso辣汤。那主要呢，它这里呢，它是比较卫生的，它属于是卫生火锅，就1人1个的这个火锅，这个锅给你自己去算你的这个火锅材料。那还有呢，特别要介绍的就是它的这个蘸料哦，它的蘸料有一个非常出名，就是自己的特别的这个蘸料。有时候像甜甜这样子，放一点芝麻这样子，我特别推荐大家可以这样子吃。然后我个人会比较喜欢呢，就放很多那个青葱跟这个香菜。最主要呢，这个香菜呢，这里是不用charge 钱的哦，所以呢，环境也非常舒服，大家可以推荐。这个是我特调的，这还可以当做是餐前哦，餐前小吃哦。这个也是我的五花肉，好吃，好吃呢，我的五花肉。